祝大家虎年龙马精神，财源广进。属虎的朋友好像大卫希斯咁，今年本命年幸运数字是一同四，幸运颜色就是蓝色、绿色。文昌星照耀，个名字有文艺气息的马对你有利嘅。属兔的朋友，例如薛恩和何言咁样，今年有太阳星照耀，日马运势比较强，贵人运亦都相当之唔错，可以多啲同朋友夹粉，自然事半功倍啦。属龙的朋友，我哋有罗富全、周俊乐，今年欠缺吉星支持，要借助外力提升运势。幸运颜色以啡色、红色为主，冷门未必啱你啦。宿舍的朋友，譬如巴道、霍云星，今年有太阴星帮助，女性和夜晚就会较为有利嘅，多啲做数据分析，胜算自然就会大大提高了。